你知道长期使用矿物性切削油加工会使员工生病、机台受损，并且让成本增加吗？一起来看是怎么回事吧。矿物油加工时产生的油烟油雾、悬浮微粒、切削液酸败后的恶臭细菌等，随着加工飘散在空气中吸入体内。工厂里的人员若长期待在这样的环境，身体会渐渐出现异状，像是呼吸系统疾病或是皮肤敏感、瘙痒等健康问题，甚至有致癌风险。传统切削油除了为人体健康造成负面影响外，它同时也导致机台的损害。使用切削液加工前，我们需要注意切削液的酸碱值，如果 pH 值过高，切削液可能会腐蚀机台表面，导致机台漆面脱落。另外，切削液的浓度如果过高，就容易导致泡沫产生，泡沫太多会使机台不正常运转，长久下来设备就会故障，导致机台寿命变短，可能让原本可以使用十年的机台变成五年换一次，造成生产成本增加。选择适合的切削液非常重要，挑选时必须考虑加工类型、工件材料、环境水质等等因素，否则人力、工件、机台成本还有未来实施的碳费等支出将会增加。如果您在寻找适合的切削液，每颗 MCM 植物性高效切削液会是您不容错过的最佳选择，它不含矿物油及杀菌剂等有害物质，可以降低员工生病的风险。此外，它拥有独特的植物配方结构，除了具备润滑、抑菌、防锈及抗氧化等优秀的加工性能外，它本身的生物稳定性可以存留好菌，并让坏菌无法生存，使油品寿命可以长达5至10年之久。而且它对环境非常友善，可以让您在注重环保的竞争市场上占有一席之地。选择每颗，成就每刻。 Your success, we make it happen. I make the impossible possible. MCM Super